哎，我这次我之前会设一个一个出来，你会发现我现在有一些没有这样设。你们喜欢哪一种？我上次有没有说过，一个一个设出来，你会不会这样一看好花，不知道看哪里？可是就是有些抄得比较快的会，出来了，那出来了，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会属于这一种的。有时候我不是有设，然后我就我干脆一下子按出来，你会发现一下子出来，那我想那这样干嘛？就干脆一次给它全出来好了。可是你会发现又希望它一个一个慢慢出来，对不对？人就是这么难搞，没关系，你们一样，我也一样啊。因为我弄完我会自己剖剖看，就觉得啊，你这全出来看得好难过。不会躺没关系啊，虽然就试试看好了，搞不好你们有人喜欢啊。你就这样看，然后自己判断要抄什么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各有好坏啊。